在每一位烹饪爱好者的厨房中，马铃薯、蒜头、地瓜、红萝卜、大蒜、洋葱、姜、花生等食材总是在静置时默默冒出新芽。究竟应该如何处理这些发芽的食物？是弃之不用，还是巧妙运用？本片将深入探讨哪些食物发芽不能食用，食用后可能产生的症状，以及如何妥善保存，降低食物中毒或肠胃不适的风险。食物放久发芽是厨房中的常见现象，而其中以马铃薯、蒜头、地瓜、红萝卜、大蒜、洋葱、姜、花生最为常见。这些食材发芽后，究竟该保留哪些部分，哪些应该被丢掉？以下是对于不同食材的建议。马铃薯在发芽过程中可能产生生物碱，特别是龙葵碱、茄碱、羽毛壳霉碱，这是一种有毒物质。发芽的马铃薯应该避免食用，特别是绿色和发芽的部分，这些区域的生物碱浓度较高，可能对人体造成神经毒性的影响。龙葵碱不会因烹煮加热而分解，因此食用可能中毒，包括头痛、恶心和腹痛，严重者甚至会意识不清。建议在烹调前仔细检查马铃薯，若发现有发芽或绿色的区域，则应立即丢弃，不要再食用。发芽的大蒜就是一般常吃的蒜苗，因此大蒜即使发芽还是可以食用，但二次发育会损失一部分蒜本身的营养价值，蒜瓣会变得干瘪，口感不佳，最好选择未发芽的蒜头，以确保更好的风味和营养。地瓜食用的是它的块根，与马铃薯食用部位是块茎不同。地瓜发芽后并不会像马铃薯一样产生毒素，只要将发芽部分去除是可以吃的。但是地瓜长芽后营养和水分会流失，吃起来味道会变得有些苦涩，口感较不扎实，建议适量购买。红萝卜发芽后也无毒素，可安心食用，但也因发芽，甜度跟营养价值都会降低，变得较不好吃。洋葱发芽后口感会变差，但不具毒素，一样可以放心食用。姜在发芽之后营养价值会减少，变得干瘪，但不会产生对人体有害的物质。但放久或潮湿腐烂的姜会产生黄樟素，可能有致癌风险，因此不建议食用已经腐烂的姜。花生在发芽过程中虽然不会产生有毒物质，但要小心，若保存不良易产生致癌物质黄曲毒素。虽然发芽后仍可以食用，但若发霉有油耗味变质，则建议丢弃，勿再食用较为安全。要降低食物中毒或肠胃不适的风险，除了正确处理发芽食物外，妥善的保存也是关键。将食物冷藏可以减缓发芽的速度，延长其保存期限，特别是对于地瓜、红萝卜等根菜类，冷藏是一种有效的保存方法。保持食物通风，避免潮湿的环境，有助于减缓发芽的速度。这对于洋葱等容易受潮的食材尤为重要。不同种类的食材应分开存放，避免它们相互释放气体，影响发芽速度。例如，不要将蒜头和马铃薯存放在同一容器中。发芽的马铃薯可能含有高浓度的生物碱，特别是在绿色和发芽的区域。食用发芽马铃薯可能出现的症状有： 1. 神经系统影响。龙葵碱中毒可能对神经系统造成不良影响，表现为头痛、头晕等症状。2. 消化不适。食用含有高浓度生物碱的马铃薯可能导致恶心、呕吐和腹痛等消化系统的不适。3. 其他症状。过量摄入龙葵碱还可能对其他器官和系统产生影响，包括心脏、肝脏和肾脏。为了避免这些潜在的危险，建议在烹调前需仔细检查马铃薯的外观。如果发现马铃薯已经发芽，应立即丢掉，不要食用。最好选择外观完好且未发芽的马铃薯，以确保安全性。
另外有一些食物发芽后更适合食用。一、豆类、豆芽。豆类在发芽过程中，蛋白质和维生素 C 的含量可能会增加。此外，发芽豆类还含有一些较少发芽时缺乏的生物活性物质，如植物酵素。二、小麦胚芽。小麦胚芽是小麦种子的胚芽部分，富含维生素、矿物质和纤维。它还可能提供一些额外的蛋白质和抗氧化物质。三、绿豆。绿豆芽在发芽过程中，维生素 C 和叶酸的含量可能会增加，同时绿豆芽还可能含有一些抗氧化物质，这对于保护身体免受自由基的损害非常有益。四、燕麦。燕麦在发芽过程中，其维生素和矿物质的含量可能会有所增加，同时还可能提高一些抗氧化物质的水平，这使得发芽的燕麦成为更营养丰富的选择。五、芝麻。发芽的芝麻可能含有更多的抗氧化物质，并且可能更容易被人体吸收，这使得芝麻成为一种有益健康的食材，同时还带有丰富的营养价值。虽然这些食物在发芽过程中营养价值可能有所提高，但人们应该注意，这并不意味着所有食物在发芽后都会变得更加营养丰富。饮食仍应保持均衡，并谨慎添加发芽食物。在厨房的日常中，我们总会遇到食物发芽的情况，这也是一种食材在告别的同时又带来新的可能性。对于马铃薯、蒜头、地瓜、红萝卜、大蒜、洋葱、姜、花生等食材，我们需要了解它们的发芽特性，以避免可能的危害。特别针对马铃薯发芽后可能产生的生物碱，如龙葵碱、茄碱，可能对神经系统造成不良影响，引起头痛、恶心等症状。因此，我们在烹饪前要仔细检查马铃薯，以减少潜在的危险。然而，在食物的生命周期中，发芽也被视为一种契机，带来营养的升华。豆类、小麦胚芽、绿豆、燕麦和芝麻等食物在发芽过程中，其营养价值得到提升，成为更健康的选择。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，如果您喜欢今天这个主题，记得点赞和订阅，与我一同探索更多关于美食和健康的精彩内容。